沉浸式回忆拼你的家是什么体验？哪里跑？
欢迎来到洛伊妈的17平米小家。今天地方。在这里，先回到这个地方，一按，这里还有一个。我最喜欢这个手机自家蓝牙音响，看短剧、听音乐神器。从餐厅这边过来就是我的小厨房了，这边是一个小的洗手台。再就到这个地方，切菜在这个地方，可乐可以随时喝的热水。这里面主要是我的一些调料，这里放我的餐具，这里面就是放我的锅了，还有擦布。各种调味料都放在这个抽屉，下面放我的空气炸锅垫子，还有时间。